各位运输界的头家、董事长辛苦司机、运将老大哥我即马即台是即个摩托摩咱即个查连拉拖车420码即马即台车有甲到即个底盘拍油保养系统这是手动的保养系统，这用接的开关的即个所在这真简单，这用安尼用手持就好那这是第五轮盘，咱拖车第五轮盘这油拢直接真紧就出来这个是咱这个分流系统这双边拢有倒伫的每一个环节拢有甲配讲伫的那么这每一个底盘每一个迄款拍油出来的所在拢有甲配讲伫的一盖迄个碰布一盖塞全部总到伊其实咱迄个活性具清起来热气即马油拢出来